大家好，我是小袁，出来赶海了。我们今天来红树林这边走走啊，出发。我们来到这边的水沟找。这里的土好黑哟、哦，黑土的话，很喜欢养东西的哦。我们这里贼。咦？哦，是螃蟹。哦，兰花蟹哦。哇，兰花蟹可以。喂，兰花蟹，收了。个头可以哦。最主要兰花蟹好吃。有点不一样哦，木块，空旷石场。哦哦，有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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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哎，鱼，哦，兰花蟹，兰花蟹，兰花蟹。个头可以哦，先绑一下，这边也挺多蟹洞的。哇哇哇哇！青蟹。收开，鱼也挺大的嘛。哦，这里，哇，诶，兰花蟹啊，哦，这边的蚊子好多。你绑着，哦，这里，哦呦，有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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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很喜欢夹着那个蟹钳，这个是今天的收获，抓了一窝的螃蟹，已经过来这边了，潮水已经涨上来了，回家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哦，喜欢小袁的可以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